你看待会儿看到吗？啊，你也是待会你别找到吗？看我们丫头可不，又在喂丫头，从来哪会看一下吧？啥味道？好像都养多。你这可以啊，你两个带点东西。我那你玩路可是。你先试一个。可以。你也吃不啊？啊。马来亚都再讲两个嘛。哦，讲两个嘛。喂，琼州的朋友快点来，啊，待会儿都走路边上去喊你哦。你这样商量。待会儿他这种路边上哦。这个，2个要不要？这个2个。你的没有？你买啥子，妮妮？买点椰子。我马上往那边去，我20头去。哪里有？长鼻子不错。不是，巷头去。不要，你说是这个？巷头去。哦，对，他要是录9点半，他说他今天。瓜米瓜盐的，我想问他今天不下班，他是9点半。他们那个，这是那个过年的哦。买完了。10点半，到底2个小时，车站2个小时哦。然后现在啥子块钱买的？价值100多。网上买的哦。哦。你生活的。对呀。你美国的客他跟着你转的嘛，这是。好，这儿。没有，还有5块2块麻辣了，不整了。没有。OK。行。看好嘛，我们从穷来哪贵？穷来每天卖1、2千块。那为什么来这边买？就是因为你们这边的朋友想吃呀，可以尝一下嘛。请吃完，这把你不开玩笑，来，尝一个，尝一下。我选了一个味道的可以吗？可以，这个嘛，来吧，尝一下吧，可以马上吃。相信待会儿不会让你失望。那我买2个吧，买2个。没事，你先尝，先在尝，先尝，没关系，先尝。你要2个？先尝，看一下什么味道？这个是那是没有了，这个是香辣咸甜口的，这个是麻辣，这是胡椒味的，这个是香辣。香的，为啥调的？来吧，我介绍吧。2个的装配吗？不影响我请吃完，方便。小问题，待会儿先来重新第2天，没得问题的哦。我们就待会儿。没你吃完不影响，你看我介绍味道，有香酥和安藤粉，香的，哪个娃子都吃的，人家都不得，这麻的，带麻的，这特调味，人家麻的。这是23块9。5块9。没事，真的。啊？切开个。花味道你写段，有没得人当我吃的看，我待会儿吃。我们的是做油的刀工，只花一刀，刀可大。你可以反正放你的事情嘛，但是如果觉得味道好的话，你吃啥味道？不是，要吃新疆吗？哇，还在直播呀！卫生巾，我干嘛了？从来拿过来的。原来的送这第2天。啊？可以加给我们粉丝。口味没得问题啊，你要吃其他味道，没加其他味道，我给你说。就要听他说。好。你说我们说周六。这两天视频你昨天就玩在这儿。哦。好，谢谢。这人家说。新的那个。还是我办。那2那个是2个。你不6不是，我是穷的。不是。不是。你吃下我们味道，你吃我这味道。尝一下。哦，还有，你可以尝尝我们味道，有点味道啊。3份48。还有麻辣、香辣跟香酥，新疆还有。
麻奶就是带麻奶的，香这个是我们粉丝群，邻居的味道很好，到时候香水就很我们每天出来吃饭的时候会跟你们说，微信在这边，谢谢啊。奶奶反正我就点味儿啊。谢谢我美女。要啥味道？哎，香酥和烟水，香啊！只有烟头。你美女送我，你要装没有？上了。放心吧，我们带有510，这香奶，装青椒嘛？新疆。你说你只要青椒对吧？已经是4年了。但是嘴有点儿下次应该上去吧。喂。反正就没得了，现在就只有5块9了。那我去3个意思嘛，开开哟，为了香。我上他们就那个味道嘛，你晓得，当时吃过。上上没味道，没得，山上味道。咱觉得好吃，下次。没得，山上我没得事。山上原味道。好吃好吃啊！马上。我们有寻找这边，你可以关注一下嘛，到时候。我们每天从群外出摊噻，会在群头跟你们说。我来了嘛，我是哪个？都能知道我们牛仔国演了是吧？你们是2点半了，然后晚上过来吗？不是，我们群一号就拉过来了。我们穷来买是穷来买，这边买这边买。所以那个慢慢讲。专业注意对。晓得，前2口奶娃子都吃的一点都不烂。不是，一上我们这个麻呢，带点点味。南乳嘛，咱那因为主要是其实，但是也是最好吃也好吃，美国味道都比较有弹的，它美国味道水果味道。就是打棍儿的，这3年就是打棍儿挣的吧。尝一下嘛，反正看个人喜欢嘛。尝一下嘛，我的是应该尝一下。你想尝不尝？这个味道可以，你下次再来。你在哪儿？你看第2天弄点儿苦的，8个的时候也。有没有好地方可以给我们推荐嘛？主要是打棍儿找不着位置，啥的吃有点味快点儿。我觉得这东西要等一下。不，这种东西其实哪里卖不中，你像我从来我不挑位置，主要是大家是认可你的味道，不管你哪里不要来卖，这不重要。我觉得不，但是我去还有几个麻奶的，我想不了吐的。我们7个了呗。想来吐的。你猜一下，你上次麻奶也都要吐。啊，就是麻奶也吐。应该还是不吧？你说我这儿带一天，那儿带1天喂。大县城市绿洲。不要，我是只带2天。那有麻味有奶味，哦，不是这特别辣的。哦，这烟头3个了。我们没有去认，我们直接认自己手，这样子心里就有点差。然后看，香酥是3个，就是麻的，3麻的。南路的烟头是3.9的。天天都是。3块9是南路的，其中也重没得了。就是南5路的。这就香了，都是5年多，3年就是这个。哦，香了嘛，咸的可以要几个？好的，一个尝一下味道嘛。如何味道？可以吧？待会儿。这是你是弄好口然后泡的吗？没泡。哎呀，炒的打了炒的，燃的不？哦，还是温度的，每天都是燃头头。也可以加上我们粉丝这是5块9的好像。还有香辣、香酥和麻辣的。5块9。3块9。3块9是这种，只有1种，这儿加不在这儿。卖完了，3块9。这个是香酥很香很脆，这是咸的，可以点那个奶娃子的吃的，这是带麻的来的。尝一下，你尝一下。应该味道都比较弹的。
收购如果机会就要收购。来来，这边看这些哈，早餐面包3元1号3元。哦，要得，反正到时候群头我们都会通知，到时候摆在哪里。我尽量不跑。我尽量不真跑。的，因为我们刚到崇州第2趟，不跑通知，要一点嘛。我加了个。来，这边选面包哈，早餐面包3元哈，3元，收购如果机会就要收购。对，我们每天都要准备。谢谢支持哈，美女。